接下来就是由我们重庆大学何伟老师带队，董伟、田丹、李仁杰所带来的全自动多通道高精度液体分装系统，我们掌声欢迎他们。 尊敬的各位老师，亲爱的各位同学，大家下午好。相信中午大家都没有休息好，所以现在估计都有一点昏昏欲睡了。现在我们来谈一点与每个人的生命都息息相关的东西。我们是来自重庆大学的参赛团队，我们的参赛编号是 CN042，我们的作品是全自动多通道高精度液体分装系统。下面。 喂，应该是钮按错了。你试一下，它是无线的，它不用对着它。好，谢谢。下面我们将从背景介绍、系统简介、关键技术、功能演示4个方面对我们的作品进行阐述。首先是背景介绍。既然我们的题目是一个全自动多通道的液体分装系统，那么液体分装系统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 下面就说一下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到的液体分装系统。首先是手动液枪，它主要用于对一些需要微量液体分装的场合，例如细胞培养、生化实验检测等。这个设备就与我们的日常生活紧密相连了。这是一个液体分装机，我们家里使用的酱油、醋，以及我们现在桌子上摆的水瓶。 都是由这种液体灌装机进行灌注的，而这是一个桶装水分装机，其飞液精度只有0.1升，而我们设计的全自动液体分装系统是一个飞液精度达到1微升。那么这个1微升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意思呢？假设这是一滴只有1微升的水。 那么它的重量就是1/1000克。下面这是一勺东北大米，这1粒米的重量大概只有1/12克。通过简单的运算，我们可以得知这1微升的水仅仅只有这粒东北大米的1/83。那么我们纠结于这个1微升有什么太大的意义呢？其实这与我们的日常生活紧密相关。 这是一张血液化验单，血液化验是将定量的血液与试剂添加到反应杯中，通过后续的一系列反应，得到这血液化验单中的这一串数据。医生通过这一串数据，诊断出我们是否患有某一种疾病。假说有一个不幸的人，然后他患有肿瘤，肿瘤需要添加20微升的血液样本。 但是由于仪器的不准确性，它添加到了25微升，那么导致的情况是，它的血液中某一种物质的浓度过高，最终导致病情过展，从而导致药物滥用。如果它更加不幸，仪器由20微升的量加至到了15微升。 这最终导致他可能没有患这种病，他最终可能只能对这个世界说拜拜。那么我们设计这一款仪器的主要的原因在哪里呢？在于是这样的设备国内和国外均有销售，但是我们只在设计一款价格低廉、体积相对较小，并且飞液精度高的液体分装系统，并且我们能够实现成本在1万元以下。 使每一个在基层工作的飞液工作人员都能从频繁枯燥的飞液流程中解脱出来，从而实现液体的轻松高效的分装，使每一个人民都能享受到科技带来的福音。这是仪器成本统计，从右下角可以看出。
我们的仪器成本现在的价格是6160元，其中最主要的价格在于第一块机械零部件的价格，机械零部件价格占了我们大概1/3的价钱。如果我们换成有机材料，我们将有信心使仪器的成本降低到5000元以内。下面是系统简介，这是我们的系统实物图。从图中可以看出，我们是由一系列的机械臂来实现仪器的运转的。系统总共包含有10个电机、19个供电传感器，因此我们选用永金公司的DU1开发板作为我们的主控芯片，利用 FPGA 的强扩展性，实现电机驱动以及水路控制系统 IP， 在 HPS 中实现嵌入式控制终端以及对仪器的控制。下面是仪器的具有的功能。既然是分液仪，首先具有的功能肯定是分液。系统可以对20种液体进行分装，并且提供了多种的分装模式。其次，洗涤与保养功能。洗涤与保养主要是由于仪器在长期的运行过程中，其分液管路、分液针附着有各种的蛋白酶等物质，对仪器的分液精度造成一定的影响。因此，为了延长系统的使用寿命，我们设计了洗涤与保养功能。最后，为了方便在仪器测试过程中对仪器的分液精度进行校正，我们还提供了泵怀体校正功能。仪器的性能参数，仪器的工作效率可以达到600个样品位每小时，并且其变异系数，也就是 CV 值，可以控制在2%以内。要知道，一个熟练的操作功能，每个小时大概能分装400到500个批次的样本，并且在不断的重复分液过程中，其分液精度会不断的下降。同时，系统提供了多种的控制终端、嵌入式控制终端和无线远程安卓控制终端。嵌入式控制终端其界面较大，更加适合于人机交互。安卓远程控制终端则适合用于对有毒、有害的液体进行分装场合，比如线路机的 MES。下面是关键技术。首先是泵怀体的设计，仪器能够实现准确分装的主要因素就是泵怀体。但是仪器的分液误差主要来源于如下几个方面：因为电机在启停的过程中会产生丢布以及回差；其次是注射器的形变；再者是空气的压缩。空气是一种极具压缩性的气体，分液管路中存在的空气对分液的精度会造成极大的影响。针对上述的几个方面，系统在不同的方面进行了优化。机械设计方面，系统使用细密螺纹电机转子，有效地减少了电机的回程差以及电机的丢补对分液精度造成的影响。电路设计方面，采用高细分度电机驱动芯片，更进一步的精准控制电机的运转。同时，为了消去空气压缩比带来的影响，系统还设计了对应的水路系统。在程序设计方面，采用了分段补偿的方法。下面是精度测试演示。右下角是仪器的实时监测数据显示。通过右下角的数据中，我们能得知系统能实现液体的精准分装。液面探测模块，液面探测模块的主要作用有如下2种：一是防止液体间的交叉污染；二是避免分液针的挂液。右图是一个有液面感应和无液面感应情况下的分液针所走的行程。
可以看到，在无液面感情况下，分液针会只插入液体的底部，导致分液针外壁挂液，从而导致分液精度的不准确。这是目前市面上的液面感应模块，其价格均在1000元人民币左右。为了进一步的降低仪器的成本，系统自主设计了我们自主设计的页面探测模块，可以控制在成本在50元以下，相比于1000元有极大的改善，进一步的降低仪器的成本。下面是功能演示。仪器提供了2种分装的模式：批量分装模式和自由分装模式。批量分装模式是一次吸样多次分装，自由分装模式则是单次吸样单次加装单次分装。下面是批量分装模式与自由分装模式的对比，可以看出批量分装模式效率较高，但是其精度会略有降低；自由分装模式效率较高，但是效率较低，但是精度很高，二者分别适用于不同的场合。下面是批量分装模式功能演示。仪器在获得到相应的批量分装信息后，一次性吸取足够量的液体，然后定位到加注位，根据分液信息逐次添加。至此，我们的作品才是结束。最后，谢谢赛事组委会提供本次机会，也欢迎各位老师到场点评。我们的展台就在进门口的第1个位置，谢谢。好，谢谢，感谢重庆大学带来这么好的一个作品。